2010年，美国德州的伯蒙特市曾经发生过一起密室杀人案。所谓的密室杀人案呢，是指案发地是一个完全封闭的房间，房间里面呢只有受害者一个人的痕迹。这个案件呢，差一点就成为了一桩悬案。最后呢，侦探用一支激光笔破解了这个案子，这就是著名的348号密室杀人案。大家好，我是海岩，今天我们就来说一下这个案子。2010年9月15号，55岁的格雷格回到了他长期租住的优雅酒店348号。他曾经是远洋轮船的轮机长如今呢是石油公司的商人。每周呢他有4天的时间都住在这里，周末的2天呢回家来陪伴自己的妻子苏西。这天晚上，他和妻子通完电话之后，像往常一样换上了睡衣，半躺在床上，吃着巧克力棒，点燃了香烟，看起了电影《钢铁侠》，这是他最放松的方式。第二天早上，妻子苏西的心跳莫名加速，丈夫每天早上呢都会打来问候电话，而今天却迟迟没有打来。给丈夫打电话呢，对方电话无人接听公司呢也说了他没有上班。她感到不对劲儿，于是呢请求丈夫的同事赶往酒店去查看。同事和酒店的经理用备用钥匙打开了348号的房门，一股闷热的空气涌来。进门的左手边的电视还开着，正对着门的是一张大床。格雷格面朝下趴在地毯上，早就没有了呼吸，左手呢还夹着一截燃尽的烟头。地毯上放着他的行李箱，还有他脱下来的牛仔裤和棕色靴子。床上摆放着电视机、遥控器、手机、一些甜食，还有一个烟灰缸、香烟和打火机。为了不把床弄脏了他还专门在床上铺了一条白色的毛巾。烟灰缸和其他的这些物品呢，都放在毛巾上面。床头柜上面还放了一些饮料。根据这些物品的摆放位置呢，可以看出格雷格原先应该是半躺在床上，一边抽烟，一边吃零食，喝着饮料，一边悠闲地看电视。不知道什么原因呢，他从床上掉了下来，并且爬到了床尾的位置，可能是想开门求救吧，但是呢没有成功。眼看着出了人命，酒店马上就报了警。警方抵达之后开始勘查。房间的物品摆放整齐，钱包里的1000多元的美金现金分文不少，门窗都是从里面反锁着，完好无损，手机、手表等贵重物品都没有丢失。格雷格的身上呢，除了脸上有一点擦伤，看不到任何伤口。脸上的伤呢，应该是倒地的时候和地毯摩擦形成的。根据妻子苏西的说法，丈夫格雷格是一个老烟枪抽烟特别厉害，平时呢也不喜欢做运动也从来都不做体检。警方初步推断呢，这很可能是一场突发疾病导致的意外猝死。悲痛当中的妻子苏西也接受了这个解释，她认为丈夫因为疾病猝死而离世也算是走的时候没有遭罪。按照惯例呢，法医还是对格雷格进行了尸检，没想到尸检报告让这个案件迎来了反转。法医在格雷格的体表只发现了2个小伤口，脸颊上的擦伤和下体一道约1厘米多的裂口。但是呢，当他们打开体腔之后呢，眼前的景象令人震惊。格雷格的肠道多处撕裂，胃和肝脏严重损伤，2根肋骨骨折，心脏上也有一处撕裂伤。这种严重的内伤呢，通常只有在严重的车祸或者高空坠落当中才会出现，或者用棍棒之类的钝器疯狂的殴打，也能形成这么严重的内伤。最终呢，法医的结论是钝器重击致死，这是一起凶杀案。负责这个案子的斯科特警探呢，接到报告感到难以置信，受害者竟然是被活活打死的。在那样的一个被反锁着、房间里非常整齐、没有人听到呼救的密室里面，受害者的内脏被打碎了，但现场没有搏斗的痕迹受害者的身体表面也没有明显的外伤，这就比较奇怪了。凶手是怎样做到这一点的呢？斯科特警官调查了案发当晚酒店里发生的一切。案发当晚呢，格雷格因为用微波炉加热一包爆米花，结果呢导致了短路，造成了348号、349号房间以及2楼的248、249号房间停电。酒店呢曾经派维修工人进入房间维修，维修工人是最后见过格雷格的人，所以呢维修工有重大的作案嫌疑。但是经过对维修工的审问，
维修工和格雷格并不认识啊。当时格雷格还表示抱歉。维修工在348号房间待了很短的时间之后就出来了，就离开了。经过调查呢，维修工排除了嫌疑。另外呢，住在隔壁的349号房间的3个年轻人呢，他们的工作都是电工啊。他们声称当晚他们在房间里一起喝酒，停电之后他们就到楼下的酒吧里继续喝酒。凌晨回来的时候还听见格雷格的房间有咳嗽的声音。他们呢也并不认识格雷格，没有作案动机。警方也曾经怀疑过受害者的妻子苏西。经过调查，格雷格和妻子苏西之前离过婚，后来呢又复婚了。复婚之后呢，两个人更加珍惜两人的关系两人更加的亲密了，一起又生活了15年。案发前呢，夫妻关系一直都很好。苏西没有给丈夫购买什么高额保险，没有骗保杀人。丈夫死之后呢，苏西也并不是最大的获利者。而且呢，案发后苏西一直督促警方破案，想要给自己的丈夫讨回公道。苏西也没有作案时间，最终排除了嫌疑。因为格雷格的下体有一个1厘米的奇怪伤口会不会是情杀呢？警察还调查了格雷格的私生活他就是一个宅男，也没有和其他女士来往。酒店监控当中，每次来酒店都是他一个人，就连酒店楼下的酒吧格雷格都从来没有去过，所以呢也不可能是情杀。他平时为人比较和善，也没有和谁有仇，也不可能是仇杀。案发现场的现金、手机、手表也没有丢失，所以也不可能是为了钱来杀人。不是仇杀，不是情杀，也不是钱杀。那么有没有可能是格雷格在外面被人打死，或者被人打成重伤之后，然后呢被拖进酒店的房间里的呢？酒店监控里能够看到格雷格是自己进入酒店的，而且当时他的状态非常好，不可能是在外面受了什么严重的内伤。案子就此就进入了僵局。5个月过去了，案件没有任何的进展，眼看着案子就要成为无头悬案了。妻子苏西无法接受这一点，她找到了一位传奇私人侦探前缉毒局的特工肯布伦南。这位私人侦探当时非常有名，也就是这位侦探让这个案件有了转机。侦探肯没有着急去找新的嫌疑人，他选择回到原点追问细节。他请苏西仔细的回忆现场当时有什么不对劲的地方。苏西呢想起了一件事：348号房间刚刚被打开的时候呢，房间里异常的闷热，空调是关着的。但是呢这不太对劲因为格雷格极其怕热，总是把空调调到最低。就是这一句话呢，让侦探脑中闪过了一道亮光。他结合维修记录的时间进行推理，电路呢是在晚上8点半修好的，停电之前空调是开着，房间很凉。8点半电修好了之后呢，这个凉爽的余温可能让格雷格忘了重新开空调。但是呢，在德州9月份的天气是很热的房间里的凉爽最多也只能维持20到30分钟，否则呢就会感到闷热，并且得重新打开空调。但是格雷格没有这么做，只有一个原因，在室温升到他无法忍受之前，他就已经死掉了。所以呢，格雷格的死亡时间应该就是在晚上的8点30分到9点之间。紧接着呢，侦探注意到现场的照片当中有第二个很重要的细节，那段烟头夹在格雷格的左手上，而妻子苏西证实丈夫平时拿烟的永远是右手。一个合理的解释就是在遭到致命袭击的瞬间，格雷格下意识地将烟从右手换到左手，然后腾出右手呢，想要下来开门求救，但是呢，他挣扎着只挪动了几步就倒在了地上。根据以上的这2点推论呢，就可以得到了一个结论：袭击就发生在这个密闭的房间内，而且发生的极其突然。侦探肯重新审视了隔壁349号房的3位年轻人的口供，他们说凌晨从酒吧回来的时候听到348号房间里有咳嗽声，而格雷格在前一天晚上9点之前就已经遇害了，所以不可能在凌晨的时候发出咳嗽声，他们一定在撒谎。为了不打草惊蛇，侦探并没有第一时间让警察去盘问这3个人，而是从他们的同事那里先打听3个人的一些信息。而其中的一位工友随口提到那3个人曾经吹牛说他们的玩手枪呢，结果走火了什么的。这个细节呢就引起了侦探的注意。如果是小口径的子弹，在穿过墙面威力大减的情况下，的确有可能在人体内形成严重的内伤，并且呢可能在体表留下一个不起眼的小的伤口。
于是呢，警探火速的返回了酒店348号房啊，时隔8个月了，房间早就已经被反复打扫。在仔细的查看之后啊，侦探的目光盯在了门后墙上的一处不起眼的凹痕上。之前呢，大家都以为那是门把手撞的，但是呢，把门把手抵到墙上的时候，发现位置根本就对不上。他抠开了表面，里面是白色的牙膏，这就比较奇怪了。如果酒店维修这个墙面的话，绝对不会用牙膏的。接着呢，他们冲到了隔壁349号房间，在同样的位置，一个用牙膏和纸巾草草填补的小洞豁然在目。清理干净这个小洞之后啊，侦探用激光笔从洞口照射过去，那道红光穿过了墙壁，不偏不倚，正好打在了348号房间的大床上，那里呢正是格雷格当晚躺着的位置。案件的真相啊，已经慢慢开始清晰了。格雷格下体的1厘米的伤口就是子弹进入的地方，子弹穿过了他的身体，最终击中了他的心脏。子弹呢，应该还停留在格雷格的心脏内。刚开始呢，法医以为格雷格下体的那个伤口啊是被尖头的皮鞋给踢伤的，认为呢受害者是钝器击打而死，并没有考虑到枪伤的可能性，所以呢并没有仔细的去寻找那个子弹。而且呢，案件已经过去8个多月了，尸体早就已经被火化了，也就是说，最重要的那个物证，那颗子弹已经不见了。案发当晚呢，349号房间总共有3名房客，凶手就在这3个人当中。警方对3个人进行了审问，其中一名叫提姆的房客啊，承受不住压力，最终他承认了案件和他们3个人有关。提姆说啊，当天晚上他3个人在房间里面喝酒聊天，酒过3巡之后呢，其中一个人叫兰斯，他突然拿出了一把手枪来炫耀，也可能是酒喝的太多了，不小心枪走火了，正好打在了墙上。当时他们都吓坏了，当时呢还把耳朵贴在墙上听了一会儿，结果呢没有听到什么声音，他们以为隔壁的348号是没有人住的，于是呢他们将手枪放进了车子里面，又用牙膏草草的将墙上的小洞给修补了一下。之后呢，他们像什么事都没有发生一样啊，到楼下的酒吧里继续喝酒，凌晨返回房间。直到第2天早上，他们才知道隔壁有人死亡，而且呢听到警察说啊是因为疾病猝死的，这让他们隐隐觉得事情可能和昨天晚上枪走火啊有关。开枪的人这个兰斯呢就叮嘱另外2个人一定不要把这个事情说出去，另外2个人也怕被牵连，所以3个人一拍即合，决定闭嘴。之后呢，在警方的审问之下，兰斯自己也最终承认了事实。最终法院认为，虽然是出了人命了，但这次事件呢意外成分比较多，兰斯最后啊被判了10年的有期徒刑，而另外2个人因为转为证人协助指控枪手啊没有被判刑，这个案件呢也到此尘埃落定。回顾整个案件呢，首先是法医的失误，将整个案件导向了错误的调查方向，案件差点就成为了悬案。接着呢，妻子舒西的坚持之下，找到了著名的侦探，使这个案件回归了正轨。最倒霉的是受害者格雷格啊，他只是在自己的床上躺着看电视，没招谁，没惹谁，结果呢，躺着也中枪了。这里呢，不得不感叹一声人生无常呀。好了，今天案件就到这里，如果喜欢的话，请点赞、关注、支持一下。我是海岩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